谁能想到，在这个世界上还有一个孤独的大使馆？不仅建在与世隔绝的小岛上，还仅仅只有一间茅草屋，大使馆全靠大使自力更生，每天只能跟一只狗作伴。这个大使馆就是世界上最孤独的大使馆——基里巴斯大使馆。这个大使馆究竟是如何存在的？背后究竟蕴藏着多少故事呢？1989年，在联合国代表团担任一秘的吴中华接到一纸调令，前往斐济使馆工作。对于组织这个决定，吴中华没有犹豫就出发了。如此配合安排的吴中华，其实早就做好为新中国付出自己一份力的准备。1939年，吴中华出生于河北省，年少早慧的吴中华为了报效祖国，报考了天津南开大学外文系，立志成为一名外交官的吴中华通过5年时间的努力顺利毕业。1963年从南开大学毕业的吴中华被分配到外交部工作，出色的外语能力，一心报效祖国的决心，让吴中华在普通的岗位上奋斗了10多年时间。1983年因为能力出众，吴中华被推选进入了中国常驻联合国代表团。当时中国代表团致力于把中华民族的声音和立场传递到全世界，对于此吴中华十分认同。从二秘到一秘，短短3-4年的时间，吴中华学习到了不少的东西，也深刻明白弱国无外交的深刻含义。1989年正在斐济大使馆工作的吴中华没想到自己在斐济仅仅适应了1年时间，第二年就接到了一个特殊的任务。1990年2月，中国得知基里巴斯摆脱了殖民地，彻底解放的好消息，当即决定派吴中华到基里巴斯建立驻外大使馆。等吴中华到基里巴斯后才发现，弯弯试图跟基里巴斯官方接触，达成所谓的国事访问。面对弯弯的威胁和百般阻挠，吴中华没有退缩，不仅多次前往基里巴斯，并且取得了喜人的成果。经过3个月时间的不懈努力，吴中华击退了弯弯不切实际的幻想，分解了弯弯的险恶用心。本来外交大使在国际关系舞台上就扮演着重要角色，是各个国家关系桥梁的纽带，如何在错综复杂中维系好双方的平衡，吴中华的任务十分的艰难。真正到基里巴斯驻扎的时候，吴中华才知道跟基里巴斯建交有多不容易。在大家印象里，大使馆是不是都是装饰堂皇，恢宏壮观，工作人员个个西装革履，仪表整洁。然而却有这样一个大使馆，仅仅只有一个茅草屋，独立地矗立在一个小岛上，这就是我国驻基里巴斯大使馆。里面只有一个工作人员吴中华，所有的工作都由他独自来完成。基里巴斯是一个鲜为人知的小岛国，在外人看来就是一个孤岛，在这里跟外界几乎隔绝，一个人在这里生活下去，需要的不光是外交技能，还需要生存技巧。基里巴斯只是地球上很小的一个群岛国家，拥有33个岛屿的基里巴斯被太平洋四面环绕，这里的生活宁静原始，国土面积并不大，只有不足900平方米。吴中华刚到基里巴斯的时候还没有一个大使馆，当时吴中华住的是草棚，身边只有一只小狗作伴。起初养一条狗是为了看家护院，因为大使馆还不够安全，为了避免那些机密文件失窃，吴中华就收养了一条狗给自己看家。这只看家护院的狗却成为了吴中华在基里巴斯唯一的伙伴，每天一人一狗朝夕相处，成为了亲密无间的朋友。人都是群居动物，如果是意志不坚定的人，遇到这种情况肯定要打退堂鼓，可是吴中华一个人在基里巴斯坚持了3年时间。这3年时间里，吴中华除了基本的粮食之外，想要改善伙食只能四处挖野菜。因为这里草棚处没有通水电，吴中华甚至接雨水解渴。吴中华所在的小岛每2个月都会外出运输一次粮食，这些粮食就是吴中华2个月的吃食。一次因为天气原因，吴中华的吃食不够了，吴中华就跟着当地百姓下海捕鱼饱腹。如此艰苦的条件下，吴中华却凭借双手建设了一个驻扎基里巴斯的大使馆。靠着这些海鱼，吴中华才勉强坚持下来。本来就出生在内陆的吴中华从小吃惯了面食，对于海鱼一开始根本无法接受，觉得海鱼不管怎么做都有一股咸腥味。可是为了活下去，有力气为外交事业添砖加瓦，吴中华只能逼迫自己接受这种食物。
基里巴斯，世界最不发达国家之一，也是世界上唯一的跨赤道而又横过国际日期变更线交叉点上的国家。然而在这个岛国上，生活水平非常落后，连吃住都很困难，却有着一面五星红旗，无论春夏秋冬，早上准时与太阳一起升起。那么是谁在这里一直坚守呢？吴中华，他在这个孤岛上独自坚持了3年，不仅过着鲁滨逊式的生活，还在这片土地上担任了一名建筑大师。这里没有大使馆，吴中华就自己建造一个大使馆。因为物资短缺，条件原始，吴中华只能租下一间茅草屋作为临时大使馆，然后开始紧锣密鼓地安排建设工作。他按照要求买来办馆所需的各种物资。因为工作繁重，每天晚上吴中华沾床就睡，但是只要太阳升起，吴中华就充满活力。几天时间的布置下，中国驻基里巴斯大使馆就正式成立，吴中华一个人举行了大使馆开幕仪式。有了办公的地方，吴中华积极跟基里巴斯方面沟通合作，努力推动当地的基础建设，甚至推动了当地建设机场。这个行为也为两国打下了坚实的基础。在吴中华的努力下，大使馆成为了中国形象的最好证明，也成为了中基两国建立友谊的见证人。在这座孤岛一样的国家，吴中华虽然只坚持了3年，就因为别的工作被调职了。但是这段经历在吴中华的外交生涯中算得上是一个重要的节点。在基里巴斯留下浓墨重彩一笔的吴中华，坚守在基里巴斯的时候，始终没有忘记自己的信念。即便是整个大使馆只有一个人，吴中华依旧不忘记牢记历史，每周都要坚持升国旗奏国歌。1994年，吴中华离开了基里巴斯，来到了繁华的美国洛杉矶领事馆工作。吃苦了这么多年的吴中华并没有留恋美国的繁华盛世。为了外交事业奉献一生的吴中华，在退休之后回到了中国定居，如今成为了中国外交史学会会员以及外交笔会会员。虽然吴中华已经退休，但是他对中国外交事业的贡献激励着外交后辈们不畏前嫌的砥砺前行。